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3号台风凯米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今天上午6点的位置，凯米台风已经来到了马祖西南西方大概180公里的位置上。目前它的暴风半径是180公里，已经比之前有稍微缩小的现象。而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北前进，受到陆地的破坏，凯米台风强度有持续减弱，暴风半径有持续缩小的可能。而从目前的资料上面来看，由于暴风圈持续笼罩着金门以及马祖，所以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在马祖的风力是比较强的。在今天清晨，包括在在南竿的马祖站，其实有测到11级的阵风，包括在东莒以及北竿，我们也有看到13级的强阵风出现。另外一个地方是澎湖，在今天凌晨的时候也有超过10级以上的强阵风哦。我们预期在今天上午的这一段时间，包括在离岛，还是可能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要提醒当地的民众持续留意风跟雨所带来的威胁。而从路径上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整体的台风在未来移动趋势，假如没有太大的改变的话，在未来的几个小时，金门、马祖以及台湾的邻近海域也可能会脱离其暴风圈，因此气象署有可能会在8点半的时候解除台风警报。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它的外围环流跟台风暴风圈现阶段还是影响到我们，尤其是台风南侧对流云系发展还是相当旺盛，目前还是有相当多的对流胞影响到台湾的陆地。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因为台风外围环流带来是比较偏西南风哦，所以有相当多的对流云系从西南边移到台湾的陆地上。红色区域就是对流发展比较旺盛的位置，我们在这边还是有看到短延时强降雨的可能。过去几个小时，在高雄的山区还是有时雨量超过40毫米的降雨出现，这是短延时大雨的标准哦。而我们预计在今天这一段时间，从西南风输送上来的水汽还是相当的旺盛哦。所以从定量降水预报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白天中部跟南部还是比较容易有较大的雨势出现，尤其是在南部山区雨势是比较大的，因此我们还是持续的发布豪大雨特报，其中包括在嘉义以南、台中南投的山区，还是可能会有局部性豪雨发生，澎湖地区也是有局部性豪雨发生的可能，而其他的邻近的县市以及金门跟马祖也还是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这样的降雨呢，随着时间会逐渐的趋缓，但是其实一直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我们可以看到，虽然降雨有趋缓的趋势，但是整体来说，降雨的几率还是相当的高，仍然还是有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而且随着今天到明天，风向逐渐由西南风逐渐转成东南风，包括花莲跟台东也接着进入迎风面的状态，降雨几率增高。所以我们预计在明天，除了南部地区还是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之外，花莲、台东也会有局部性大雨发生的可能，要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可能降雨出现的现象。所以最后我们来做一个总结哦，在今天的话，凯米台风它的外围环流或是暴风圈还是影响到金门、马祖以及台湾这边，因此今天金门、马祖风雨还是比较大的。到了下半天，风跟雨有逐步减弱的趋势，但是这几个小时还是要留意。中部、南部仍然是有豪雨发生的可能性。到了明天，包括花莲、台东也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另外，外围环流影响之下，风力还是比较强，离岛还是有10到13级的强阵风，而台湾的沿海还是有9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另外，今天的浪还是比较大的，这一段时间还是建议大家避免前往山区或是海边活动。另外，要补充的一件事情是在从卫星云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台风，然后这是台湾所在的位置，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目前有另外的热带性的云系正在发展当中可能会有低气压慢慢的组织起来，未来在下个礼拜1或下礼拜2有逐渐的往台湾附近靠近的趋势，气象署会持续密切注意它的动态以及发展。以上是今天清晨的台风动态说明。